来啊，咱来唱歌阿老上主，咱来称赞拯救咱的保护者。咱着用感谢来到伊的面前，着对伊唱欢喜的歌，因为上主是伟大的上帝，是赢过一切生命的大君王。亲爱兄弟姊妹，这时请咱同心来吟圣诗第279首，恳求上帝怜悯，来敬拜上帝。请起立。这时，请咱三甲额头来祈祷，感谢天父上帝，逐时看顾阮众人甲阮的家，以及阮的国家美丽台湾。主啊，伫你丰盛的恩典甲怜悯内面，主耶稣基督已经为着阮牺牲伫十字架顶，赦免阮一切的罪过甲失错。阮伫遮献上感谢，也用阮的嘴、阮的心来敬拜阿罗你，恳求圣神今仔日来引带阮整个下礼拜聚会，愿主透过牧师的嘴所讲的讲道，你的圣神甲圣经的真理，会当进入阮众人的心，互阮时常回转回转伫你，行伫你所欢喜义的道路。愿主甲阮众人三甲伫地，互阮会当活伫你所赏赐的平安甲恩典的内面。阮也要用主你所教示阮来祈祷。阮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城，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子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过负，亲像阮也赦免过负阮的人。互你带我入日子，着叫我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权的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保证。阿门。在
这时，请咱同心来启用。启用文第33篇，诗篇139篇。启用文第33篇，诗篇139篇。现着，请咱大家来交托。上主啊，你有感谢我、捌我。我的一举一动，你拢知。最声对前方，你嘛看出我的心思。我行路，我休困，你拢在看。我的所行所做，你嘛拢知。上主啊，我也未开喙。你已经知我要讲啥物。你伫我的前后保护我、照顾我。你亲手保护我。你的财物遐尼奇妙，遐尼高深，超过我的了解。去倒位，我才袂当刀劈你。走去倒位，我才会当刀闪你。我若爬上天，你伫遐；我若落伫阴间，你嘛伫遐。我若飞到日出一边，是到落迄边。就若伫遐，你的手嘛会引带我。你的正手嘛会扶持我。我若求黑暗，甲我扛起来。叫暗暝甲我抓走。对你来讲，黑暗无算是暗。暗时亲像日是遐尼光。最声对你来讲，黑暗甲光明拢共款。上帝啊，你的意念实在真好了解。你的心思实在袂算去。我若要算，比海沙较济。我若算会了，嘛袂通透彻你的奥妙。上帝啊，求你监察我，知我的心思。好让我知我的意念。求你指点我，互我无歹行为。互我行永远的道路。这时，咱来恭听上帝的话，记载伫圣经以弗所书第1章15到13节。因为安尼，我一个听到恁对主耶稣有信心，对所有的信徒有疼心，就为着恁不时地感谢上帝。我伫基督中孝念恁。祈求咱的主耶稣基督的上帝，荣耀的天父，赐圣神互恁，有智慧甲启示，通人捌伊。我恳求上帝开恁的心眼，互恁通知，伊选召恁来得到的愿望是甚物。伊对伊的信徒所应允的祝福，偌尼丰富，伫咱信的人中间，得运行的权能偌尼大，伊有运用这个气力，互基督对死人中搁活，搁互基督伫天顶坐伫伊家己的正边，伫遐超越所有的统领者、掌权者、权力者、主政者，以及一切现在甲将来会当称呼的行头。上帝互万有拢屈服伫基督的骹下，互伊做教会的元首，统治万有。教会是基督的身体，是充满万有的基督所完全充满。愿上帝赐福听咱伊话，佮安尼去行的人。这时，咱要请教会诗班来献诗。伊要献的诗是欢喜唱歌，无乐无煞。
下面咱要请本堂林耀生牧师来正道，正道的题目是照亮心中的目睭。这平安。真感谢咱诗班今仔日带咱的这个学老。伫今仔日诗班的迄个歌词内面，麻烦往前跳到那个诗班的哈 ，OK。伫遐讲起讲，伫清早时我要学老，主的救恩伫我的心内，提醒我着尽力为主做工。这拄好伫咧我最近拄好咧晨读的时阵，我的一寡体会。咱若会用想象讲，当这时扫罗即个伊还佫毋是主的学生的时阵，伊伫遐压迫即个咱的迄落基督徒的时阵，伊伫遐困迫主的教会，伊的心是啥？为主做工。所以当咱伫遐讲提醒我着尽力为主做工的时阵，咱爱真清楚知影，咱为主做工是为主做工，也是为咱家己的想法咧做工。这是伫遐有当时，亲像保罗，伊遐尔啊有智慧，伊是伫咧加马列的即个门下受做接受培养，但是当主耶稣伊伫遐宣扬福音的时阵，后来伊上十字架顶受钉死伫十字架顶，搁第三日对死人忠告后来门徒开始来宣扬主的福音，伊伫遐讲，遮个人是大逆不道，伊伫遐为主大发热心。所以咱爱真细意，咱到底为主做工是做啥物款的工？是主爱咱做的工，是迄落是咱伫遐用着咱家己掠做，咱是咧为主做工。至到伫迄个中间，有可能咱伫遐来压迫主的教会，也是压迫主的遮个军队的人。透过今仔即个诗歌，咱嘛会通看见，伊伫迄个中间，主的听伫我的心内，温暖我软弱的心智，互我勇行。毋是咱的灵性会通好我尔啊勇行，是因为有主的听踮伫咱的心内。所以感谢诗班透过今仔日即条诗歌，搁一摆帮衬咱会晓搁一摆好好来去欣赏。有当时诗班唱了，牧师弟兄毋免讲道因为即个诗歌内面已经甲咱讲了，搁怪咱要怎样来好好来行出来，这是一个真要紧的代志。所以咱伫咱的一生内面，诗班甲咱讲起，咱要爱学老，咱要感谢，尽心尽意来服侍无煞。我要学老，我要感谢，欢喜唱歌，学老无煞。所以咱伫咧咱的一生内面，咱无啥物会通好来，咱讲无法度，无啥物代志通好偏捧。都无啥物通好骄傲的，因为咱服侍是应当的，搁咱对于咱所有一切敬拜甲学老，这是因为咱对主所领受迄款安尼迄个丰盛恩典，咱用着咱的迄个内心对主迄款安尼满的感谢，来唱出咱的感谢甲学老。所以当诗班咧唱的时阵，我毋知影讲咱拢用着啥物款的心情。是伫遐安尼听着因安尼真水的歌声，伫遐安尼参悟，是咱是用着安尼诚心实意，甲着诗班同齐伫遐来对咱的主、咱的上帝献上迄款安尼的学老，互咱真正用着咱的迄款安尼真心实意献上咱对咱的主、咱的上帝迄款安尼无限的感谢。咱同心来祈祷，是阮的主，我满心感谢你，伫你
神的主理搁一摆，呼召阮来到伫主你的面前。主，阮要用着阮对主你满满的敬拜甲学乐，来献上阮对主你享受阮迄个丰盛的恩典，来献上满满的感谢。也要为着阮伫你面前，阮领受逐样无共款的挑战，不管是顺境是逆境，主，阮拢要献上阮对主你满满的感谢，因为伫咧阮所拄着的每一项代志，拢是要帮助阮因为阮倚靠主来得到对主你来迄款安尼的施恩祝福，甲着引带带领，为着要互阮会通搁较侪经验着主你丰盛的恩典，甲你的慈悲怜悯，要引带阮来盘过阮生命内面，不管是伫咧顺境逆境，阮要伫迄中间看见主你的大气力，你的大力量。伫阮的生命内面来凸显、来彰显你的荣光，阮搁一摆献上满满的感谢、祈祷、靠出所求的圣名，阿门。伫咱前2礼拜咱就开始去讲到即个培养生命，就是看上帝的话、听上帝的话、想上帝的话，搁安怎讲上帝的话，搁行上帝的话。是咧培养咱迄个属灵的生命的迄个基本的功夫，也咱嘛有讲起着咱的属灵的生命内面迄个上顶，咱有需要有咱遮属灵的父母，甲着咱的属灵的即个家，甲着属灵的食物，甲着咱的属灵的同伴，互咱伫咧即个奔走即个天路的历程的过程内面，咱会通彼此伫迄中间来互相来委身，彼此伫迄中间来扶持。也讲，咱嘛讲到迄个要怎样迄个有迄个正确的看，甲迄个正确的听，就会通有一个正确的迄个属灵的迄款安尼培养咱的生命。所以迄个培养咱的属灵的生命，就是要互迄个俗世的生命慢慢来安尼枵死，互伊安尼咱无去无搁继续去伫遐咧注目伫咧即个。俗世的即个部分，咱干那要独伫咧即个属上帝的迄款安尼迄个生命内面注目伫咧中间，用着迄个正确的迄个看，正确的听迄个想讲，甲着行来安尼，互咱即个新创造的人会通安尼赢过咱迄个旧底的迄款咱的生命。安尼，咱要来问的就是安尼，啥物货是叫做正确的看？正确的看，毋若是干那安尼指着咱用着迄个肉眼的迄款的看。圣经提醒咱有另外2种的无共款的迄款的目睭。伫咱的伫咧创世纪的时阵，亚当夏娃伊食了迄个分别即个善恶果的即个果子了，因的目睭就伫咧中间安尼来。安尼开啦，圣经讲，因的目睭就开。即个目睭真显然应该毋是肉眼，毋是指着肉眼，因为伫咧因还未食即个分别善恶果的即个果子的进前，因的目睭早就已经看见啊，敢毋是？伫咧创世纪第3章内面，伊伫迄中间，有人看迄丛树的果子，感觉讲好食。若搁下目，搁会互人有智慧，就真兴盛。所以迄个时阵，伊就看见，因的肉眼是看会到的。虽然讲因赤身裸体，但是伊伫咧迄个时阵，因彼此袂感觉讲有啥物任何的见效。但是当因目睭开的时阵，因才知影讲因家己是赤身裸体。迄个时阵，因才感觉安尼，感觉见笑、害羞，就来用着即个安尼树叶安尼编做即个裙，搁安那，因就毋敢见上帝的面。安尼，这到底是一个啥物款的目睭？即个目睭会拍开，互咱看见家己的迄个不足，
也互咱毋敢倚近上帝。伫即个所在咱会通讲，即款安尼的目睭，那称作叫做俗世的目睭，属世的眼睛。迄款安尼看，互咱倚靠咱家己，直到咱怎啊伫迄中间来，我讲远离上帝。倒边来讲，就是迄个俗世的眼，迄个目睭的倒边来讲，就是迄个属灵的眼，迄个目睭。属灵的目睭是讲伫咧咱的圣经内面，咱今仔日咱所读的圣经内面讲安那，讲迄个叫做心灵的，咱的心眼啊，咱的心眼，心中的眼睛。当咱属灵的迄个目睭被拍开了，咱才有法度真正去认捌上帝。亲像耶稣伊国外了，迄个门徒安尼无认出耶稣，直到安那，直到因的目睭天开啊！耶稣伫迄中间，当因伫迄中间，耶稣对因伫遐伫咧即个安尼，咱讲迄个伫咧路上伫遐咧甲因分享的时阵，因还阁无看到耶稣。但是当耶稣伊伫咧甲因坐倒伫遐来爬饼的时阵，因伫迄个中间来认出耶稣啊！因的目睭开，就认出耶稣。所以咱就会通看见，包括伫咧诗班迄个诗篇内面，诗人嘛捌安尼做过安尼迄款的迄款安尼的呼求。伊讲哪？伊讲求你开我的目睭啊！诗人敢无目睭？但是诗人伫咧说讲，求你开我目睭，互我看出你律法的奇妙。当人迄个属灵的目睭被拍开的时阵，人就会通对迄个黑暗来归向伫迄个光明。搁安那？搁对迄个撒旦的迄个权下，伫咧撒旦的权来归向上帝。所以伫咧《使徒行传》第26章18节遐讲，开因的目睭，互因离开黑暗，进入光明。离开撒旦的权势，归向上帝，互因对信我来得到赦罪，佮承受做上帝选民迄款安尼的地位。所以咱会通看见迄个拍开属灵的目睭，是偌尔啊重要。伊互咱会通看见上帝，佮认捌上帝的话，互咱甲上帝有一个好好、迄个美好迄款安尼关系。所以扫罗伊伫咧迄个伊。当伊安尼伫咧即个要去大马士革的即个路呢，当主来光伊的主的光来照伊了，安尼伊伫咧中间煞来怎啊跋落去，咱讲安尼跋落伫咧涂骹，可伊怎啊无看见？当耶稣透过阿拿尼亚。伫咧异象中，对阿拿尼亚讲，对阿拿尼亚来讲，来安尼换手伫咧即个扫罗的顶面，佮互伊得到圣神充满。即个时阵，保罗伊的目睭，就讲有亲像鱼篮共款，安尼落落来，伊的迄个属灵的目睭就伫咧中间来得到天开。当伊伫遐天开了，伊开始的是啥？伊开始宣认主，直到伊伫迄个中间，伊有法度伫遐来悔改。伊伫遐安尼伫遐咱讲伊就开始来承认伊的家己的罪，佮接受圣神，伊就伫遐搁一摆搁会通看见。佮安怎？伊规个人，伊的迄个原底本底伫遐困着上帝，困着主的教会。伊的性命就伫迄中间来得到完全改变。伊阁毋难呢，阁伊欢喜愿意为了耶稣来伫遐受苦。所以迄个属灵的目睭，甲着迄个俗世的迄个目睭，即两种的目睭会通讲是对立的。伊是彼此伫迄中间来对立。所以咱拢想象讲安尼，伊无法度同时伫迄中间同齐来拍开。当你属灵的目睭拍开的时阵，安尼你的属灵的目睭，你的俗世目睭就关起来。当你的俗世目睭若撇开的时阵，迄个属灵的目睭
就来伫遐来关起来。咱若无愿意来将咱迄个俗世迄个目睭关起来，咱就无法度拍开迄个属灵的目睭。所以耶稣伊伫咧伊的教示内面，伊安怎讲？伊讲迄个目睭是身躯的灯啊，眼睛是身体的灯。伊讲目睭啊呐，讲你的目睭若紧，规身躯就光明；你的目睭若灰，规身躯就黑暗。真显然，即个光明甲黑暗无法度同时存在。所以就是耶稣伊伫遐讲起讲，伊伫咧伊的教示内面，伊开始讲着讲，人咱无法度来侍奉两个主，毋是上帝就是马门，咱家用选定其中的一个。所以耶稣伫咧迄中间，伊伫遐讲起着迄个咱后来咱叫做所谓的叫做二路神学，不是这个就是这个。属上帝，若毋是属上帝，就是属世。咱只有干那会使选择一个。咱若看重即个俗世的即个财富，咱就看袂清迄个属灵的迄个状况。就较亲像迄个老底嘉的教会，伫启示录内面去讲起着即个老底嘉教会，因伫遐因掠做因家己是富有的，因是富足的，因已经发财啊。其实因结果是安那？住伫迄中间对遐讲起讲，其实因是悲惨的，因是可怜的，因是善者，因是失明，搁安那，搁赤身裸体。所以咱若拍开迄个俗世的目睭，迄个属灵的目睭就灰啊，昏花，互咱无法度看认捌来上，无法度来认捌上帝。这也就是安怎，咱会通看见也有一寡基督徒，虽然因接受耶稣。但是因无法度去明白迄个属上帝的迄款安尼的代志，因为因无愿意将因迄个俗世的目睭来甲关起来，直到无法度使用迄个属灵的眼光、属灵的目睭来去造就因家己。安尼，咱要问的是，咱要怎样来关即个俗世的目睭，来拍开咱属灵的迄个目睭，互咱会通有一个正确的看。迄个拍开属灵的目睭是咱会讲，其实这是一个上帝恩典。若毋是上帝，互咱迄个属灵的目睭会通来光啊，来金，咱就无法度安尼伫咧迄个无法度用到迄个属灵的目睭去看到迄个属灵的代志。亲像咱若伫咧旧约，咱会通看见。当年当初时，伫咧即个列王记下卷，当初时亚兰王伊要去安尼要去掠即个以利沙先知以利沙，伊伫遐安尼派兵将以利沙伊所大踮的迄个城，规个城甲围起来。哇！迄个以利沙的仆人看到安尼规阵安尼将因的城，因所踮的迄个城安尼。围条咧，有遐尼侪只的安尼拢马军兵马军兵只的，哇！伊心内有做惊吓，伊伫遐来对着伊的主人安尼先知以利沙伫遐讲要安怎？迄个时阵安尼以利沙为着伊的仆人伫遐来祈祷，伊伫遐当以利沙安尼为即个伊的仆人伫遐祈祷的时阵，伫遐讲安那？伊伫遐，互伊讲求主安尼来开因的目睭，耶和华求你开伊的安尼用眼目，互伊会通看见。当伊安尼迄个安尼拍开即个属灵的目睭的时阵，哇！伊所看见的是啥？是耶和华的军队啊！迄个有满山的即个火马即个火车，安尼围着即个以利沙。所以咱就会通看见，迄个拍开迄个属灵的迄款的目睭，是偌尔重要。因为当咱若看见，咱会通看见迄个咱所看袂到的。
咱心内就无有任何惊吓。迄个拍开属灵的目睭，固然是上帝恩典，但是上帝伊欢喜将迄款安尼的恩典赏赐互见若欢喜谦卑来到伫伊的面前的人。所以伫咧雅各书内面嘛有安尼伊款安尼的记载，伊伫遐讲安那讲不过上帝赐咱的恩典搁较大。讲因为安尼圣经有讲上帝迄敌对骄傲的人，施恩互谦卑的人。所以咱会通看见伫咧圣经内面有侪安尼款的记载，上帝的确要引带遐个谦卑的人，互迄个谦卑的人安尼会通因的心会通来伫遐来得到咱讲引带甲迄个指示。佫毋但安尼，伫咧诗篇69篇内面也有伫遐讲起着讲伊讲迄个困苦的人看见会欢喜，找着上帝的，找求上帝的人的心会活起来。伫迄中间，迄个困苦的人，伫咧华语的迄个翻译讲谦卑的人，一个迄个心，咱讲心善车的人，伊伫迄个中间，伊知影讲伊是遐尔不足，伊需要上帝，伊欢喜来到伫上帝面前，所以伊来到伫上帝面前的时阵，伊看见主的作为，伊的心会欢喜啊，伊的心会活起来，伊心袂因为去互迄个所有拄着的遮侪的事物来伊的迄个规个心全抽掉咧，所以迄种欢喜伫主的面前谦卑的人，主就要互伊看见伊。伫咧以赛亚书内面，嘛有安尼讲起，就讲安那讲至权无上永远存在，称做诚信的上帝。迄位安尼讲，我住伫至权至圣的所在，嘛甲心痛悔谦卑的人做伙住。我要互谦卑的人心灵醒起来。互心痛悔的人心神活起来，所以咱会通时常来伫遐来反省咱家己，咱到底咱的心灵有醒起来无？咱的心神有活起来无？啊是讲咱去互做咱遮个颠簸咱的代志，甲咱捆绑掉咧，甲咱像啊规个束掉的，抵到咱的心看袂着咱的主，看袂着咱的上帝，因为咱的迄个属灵的。迄个眼光、属灵的目睭，去互做遮个代志安那早起来。所以当咱愿意谦卑，咱无搁再看家己，放下咱家己，咱转去到伫咱原本应该有的迄个位置的时阵，咱的属灵的眼睛就要搁一摆来得到拍开，咱就会通有一个正确的看。如果咱若选择骄傲，咱无爱放下咱家己的做咱家己的看，咱做咱家己的迄个安尼做家己的想法，咱离开咱原底应该有的迄个位置，离开咱家己的本位，安尼迄个俗世目睭就伫遐来得到拍开，咱会受到侪代志，咱伫遐来看，结果咱看袂到咱的主，咱只有干那看到一大堆。咱所看见，却无看到迄个真实的。属灵的目睭伫迄中间来关起来，就较亲像当年的即个亚当甲夏娃，因伫遐因为因选择骄傲，因就要因伫遐当伊伫遐看见迄个神乐树的迄个果子的时阵，因安怎讲？因讲看迄个果子下目。搁安那好食，搁个安那会用亲像上帝。今仔日咱，尤其伫咧咱的华人的即个世界内面，偌尔啊侪人想要做上帝咱即摆就伫咧电视内底看到一个明星查某的，咱就讲女神看到查甫讲男神看到咱的总统，什么叫做赖神，一大堆的上帝，一大堆的神。咱伫咧迄中间，咱到底
咱看见啥物货？当咱伫迄中间，迄个属灵的迄个目睭若去关起的时阵，咱所看见的，咱只有干那看见的是啥？就甲亲像当年的阿东夏娃共款，咱因为咱选择骄傲，咱想要做家己，咱想要亲像上帝，迄个属灵的目睭就伫迄中间来关起来。耶稣伫遐，伊伫遐安怎甲咱教导？伊安怎甲咱教示？伊讲安怎？伊讲咱爱亲像婴孩共款，亲像囡仔共款，因为上帝要迄款安尼的人显明上帝的代志。所以，伫咧马太福音内底，伊还讲爸啊，天地的主，我感谢你，因为你有将这个事对安怎有智慧、有学问的人扛起来，毋过对细汉囡仔启示。咱拢想象，咱拢感觉讲啊，这个囡仔这无知识、无智慧，敢若大人才有智慧。但是咱到底是做一个咱讲真正迄个属灵的迄个成人，啊是咱犹原是迄个属灵的迄个婴仔，就较主要所伫遐甲咱教示，讲咱爱亲像婴仔共款，婴仔是安怎讲？会通好进入上帝国。咱中间有人侪人，咱拢有养饲过细囝。你饲囡仔食啥物货，伊就食啥物货。伊敢会甲你质疑讲你啥互我食这？咱捌食过婴仔的婴儿奶粉，捌无？捌吼，有好食无？无好食。你若真正食过囡仔食的迄个婴儿奶粉的物仔，你就知影讲迄无好食。但是婴仔伊敢有伫迄个中间伫遐来甲你甲你抗议讲，你是啊，互我食到遮歹食的物仔？无啊，伊就是安尼食落去。但是伊伫迄中间来得到成长。但是咱今仔日咱长大成人，咱偏食，这要食。迄无爱食，直到咱伫咧中间，咱经咱家己要啊，伊啊啦，咱家己想要做哦。但是主要所伫遐讲，咱爱亲像婴仔共款，因为当上帝伊爱咱去做咱，有当时是做咱真正咱叫做咱袂明白的代志。佫讲到转来，即个扫罗当初时伊伫遐分别主的教会，伊伫迄中间伫遐安尼摕着即个祭司头的即个权，要去遐大马色，要掠即个讲安讲奉即个道理的人，哪会知？伊伫咧大马色，即个大马士革的第路的，伊叫主耶稣甲讲照。当伊甲讲照了，佮后壁迄个一个真要紧的，就是迄个。阿拿尼亚即个人，阿拿尼亚伫咧迄个记载内面，迄个秀言阿拿尼亚，伊是一个甲主真亲近的人，所以主用着迄个异象来互伊看见，讲一个阿拿尼亚爱下手互即个叫做扫罗的人。阿拿尼亚对主安怎讲？伊对主耶稣安怎讲？讲。主啊，即个人敢毋是分别伫咧耶路撒冷分别你的教会？伊敢毋是今仔日摕着权，即个祭司头的权，要来即个所在，要来掠你教会的人？主耶稣甲伊讲一句话：你去就是啊。阿拿尼亚就伫迄中间，伫遐来顺服，伊就去到伫迄个。安尼伫家的所在，去遐找到迄个犹大伫咧大数人扫罗的所在，看手伫咧伊的顶面。伊伫遐讲，扫罗兄弟，伫你来的即个路呢，迄个耶稣叫我来甲你看手伫咧你顶面，互你会通看见，佮互你来得到圣神，得到圣神的充满。阿拿尼亚伫咧中间所展现出来。敢毋是就是亲像婴仔共款，伊伫遐顺服，伊无伫遐讲，即个人千万不可，
亲像彼得伫遐对着耶稣伫遐讲，主啊，千万不可。主伫遐甲讲着伊国过来，伊要安怎去受着迫害，伊要安怎3日安尼安尼受迫害，定时搁3日要过活。伊伫遐对主耶稣讲啥？讲主啊，不可。主耶稣安怎讲？伊讲撒旦摕去。所以今仔日咱到底是要做迄个撒旦，还是要亲像阿拿尼亚，迄个伊亲像鞋啊，欢喜顺服上帝伫咧伊的心底迄个所藏的迄款安尼心意。有当时咱真正毋知影，伫咱的心中有侪哦，尤其是咱今仔日咱做一个基督徒。尤其咱做基督徒做久了，有当时咱伫咧即个世间，咱看见有真侪人，你会看见即个人，你会感觉讲，即个人伊根本就不配做基督徒。我毋知你捌安尼想过无？当你伫遐咧看见讲一个人伊不配的时阵，就较亲像扫罗共款，安那伫遐伊伫遐来对主讲，即个人伊敢毋是伫遐迫害主你的教会？咱用咱的眼光伫遐看，但是主安怎讲？讲即个人，伊要为着我来安尼用着即个外邦人，君王甲着侪遮犹太人来传福音，搁要为着我的缘故来受苦。咱哪会知？因为咱若用着咱熟悉的眼光来去看的时阵，有侪代志，咱伫迄中间，咱伫遐下判断。但是主有伊的想法，甲伊的心意，咱是毋是有欢喜伫迄中间来顺服？是迄个咱要掠做咱家己是要用着迄个骄傲，搁掠做家己是聪明通达的人。上帝将迄个遐个骄傲的、遐个自做掠做家己是聪明通达的人。上帝就将迄个属上帝的代志安怎，遮的人来甲因稳重起来。所以咱若要有一个正确的看，咱必须要选择谦卑，来到伫主的面前，互上帝来安尼拍开咱迄个心中的迄个目睭，咱的迄个属灵的迄个目睭，咱才有法度去明白属上帝的代志。所以求主帮助咱，透过咱今仔日咱所分享，咱会通搁较好来亲像。今仔日咱伫咱的心内面，咱有看啥物款的人，咱感觉讲即款的人，咱有侪咱心内的侪遮个评判，侪的遮个迄落判断。求主帮助咱，互咱会通搁一摆重新来去思考。咱用一个无共款的眼光来看待每一个人，因为每一个人拢有可能上帝要用伊，是伫咧咱超过咱的想象，咱是毋是欢喜来去伫迄中间来顺服，搁安怎来帮助着咱原底本地看，咱讲看毋上目的遮个人，来甲因安尼甲因同工欣赏咱的遮个同工，互因用着一个无共款。你看，亲像当初时，巴拿巴就是安尼的人。无说敢毋是捌进前有伫遐分享过。巴拿巴伫咧侪人伫遐安尼，咱讲闪，也是讲迄落即个扫罗走到咱讲走到那碰惊去，米到那碰惊的时阵，巴拿巴引带扫罗来到伫门徒的面前。来到伫使徒面前，互伊有机会甲使徒伫遐交接，哪会知？一个原底本地分别教会的人，结果后来诚做为着主，安尼大来宣扬主的教会，来主的福音，搁伫咧君王的面前，伫遐大安尼真有力，伫遐来见证主的教的福音，所以。恳求主帮助咱，互咱真正会通有一个正确的看，互咱伫咱的日常的生活中，咱用着一个无共款的眼光来去看待每一件代志。所以咱牧师，互咱有几个麻烦下一页好吗？突然间停在这里。
咱要怎样正确看，甲错误的，咱要哪去分辨？迄个正确的看，甲错误的看。咱以前有注意到即个看会带来啥物款偌尔啊大无共款的，迄个偌尔啊大的影响啊无。第二，为什么基督徒虽然接受耶稣，却无法度明白上帝的一寡代志咧？咱的生活中，咱有时常有迄个安尼属上帝的迄个款的眼光啊无？第三，咱要怎样来关咱迄个属灵、迄个属世的迄个目睭，拍开咱的属灵的目睭，互咱会通有一个正确的看。求主帮助咱，透过咱今仔日所分享，咱搁一摆好好来去深想。透过咱安尼不断伫主的面前，透过今仔日咱所领受的，咱会通搁一摆好好来去反省，也好好来去深想，互咱会通过来的日子，咱会通有一个正确的看，来互咱伫咱的日常生活中会通诚做主所欢喜的学生，咱同心来祈祷。恩典的主，阮满心感谢你。主，阮是偌尔啊有福气，互阮会通有头前做遮的信仰的遮的先辈，来互阮来跟对。阮会通伫迄中间看见有人伫迄中间安尼有做错误的示范。嘛有人做正确的示范，主恳求你圣神亲自不断来帮助阮，互阮伫阮的日常的生活中，阮会通用到一个正确的看，来互阮因为阮有对主你领受你的圣神，互阮有一个正确的看见，开阮的目睭，互阮会通看出你律法中的奇妙。也互阮会通看出主你伫阮的生命内面，阮所拄着的每一项代志，不管是伫咧顺境是逆境，主阮会通重新用着一个无共款的看法，是迄个属主你的看法，用着主你的眼光来看待每一项代志，互阮会通伫迄中间看见主你怎样用着你的大权能来带领阮。带领阮的教会来安尼行伫主你的道路顶面，愿你的神不断来激励阮、充满阮、引带阮，互阮会通行伫主你所欢喜的道路顶面，安尼恳求祈祷，靠操作佢的圣名，阿门。这时，请咱来吟回应诗，圣诗第194首，开我目睭，互我看见，请起立。天
我嘴唇予我遗憾，我可看伊到达所在，以我的心，予我话美谈，愿主听他分享世间，当我念经被天下你，我心变变爱你一世，对我嘴唇予我保养，真诚的心。请咱议员听到，用使徒圣经来告白咱的信仰，请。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就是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十字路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吊倒人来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文虎。第三日伫山中过活，上天打坐全能的父上帝大殿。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圣国公堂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过活，永远的活命。阿免。请坐。这时咱要来感恩奉献，请李恩清执事、吴承安执事来书献。享受高雅稳定的上帝，阮用欢喜的心来你的面前敬拜你，因为你是阮的主宰，你是阮的快乐，你是阮一切的帮助。但阮用谦卑的心来奉献，愿你感恩阮所奉献的一切。安尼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请坐。这是咱做伙来读本周的金句，请祈求咱的主耶稣基督的上帝，荣耀的父，赐圣神互恁有智慧甲启示，通人捌伊。我恳求上帝开恁的心眼，互恁通知伊选召恁来得到的愿望是甚物。伊对伊的信徒所应允的祝福，偌尔丰富。
一佛所书第1章第17到18节。好，下面是咱迎新报告的时间吼，毋知今日有第一摆来到阮中间到阮三角聚会兄弟无？请你起来，自我介绍，互阮会当认捌一下。好。真久无来。哦，真久无来。迄落。哦，好，来，真久无来，欢迎你，好来。好，安尼，咱来看今仔日的报告事项。第一点，本主日是国内外宣导奉献主日，请兄弟为着本庄国内外宣导事工来关心代祷甲奉献。礼拜线要召开主日学教员会，请老师来备办心。第二点，1月17号拜六下晡5点半要召开小会，请小会员备办心。第三点，下主日礼拜要举行圣礼典吼，咱下主日是合堂吼，合堂的礼拜，只有一堂哦吼，伫9点半开始，且大家备办心。礼拜线要召开中职会，也请中职会来备办心参加。第4点，欢迎退休也是满60岁以上的兄弟来参加本会，每礼拜四早起9点半的常年团契聚会。另外就是2月15日，因为伫新春假期吼，所以咱常年团契去拜聚会暂停一摆吼。下面集体消息，第一点，1月22甲24，伫鹿港吼。台湾圣经公会举办圣经诠释营罗马书吼，林牧师会前往参加，请关心代祷。第二点，1月29号拜一伫总会七星中会牧团会召开会议，林牧师也代表莱阳区会前往参加会议。第三点，1月30日拜二上午伫济南教会七星中会举行组织会，林牧师要前往参加会议。第4点，3月23开始伫和平教会台湾基督精兵协会举办福尔摩沙信史读书会吼，时间是4摆，邀请兄弟来参加。报名费每一名是1000块。详细的情形，请咱看教会公布栏的海报吼。来，下面代祷事项，请咱来看本会每周的代祷函吼，而且会当用时间来为咱教会兄弟来祈祷。好，来看顶周聚会出席奉献报告，请咱大过目。本周甲来周的事项表，也请大过目，也请有安排服侍兄弟吼，提早来备办心。吼，过来咱来看会计报告，吼，请咱大过目。若是有登记有出入的所在，请咱找咱的财务同工来做更正吼。好，来牧师要补充报告吼。即时，请咱三角压头来祈祷。至圣的天父，疼痛的上帝，阮感谢你，互阮台湾的选举会当伫顶礼拜真正平安来结束。主啊，阮为着未来行政院甲立法院新的团队要组成来祈祷，求主使阮人民来帮助新的团队，伫未来这4年内面，会当照着上帝你好的意思，会当来服务台湾每一位百姓。阮也为因来祈祷，让主赏赐因智慧、聪明，也帮助因会当行公义、好怜悯、存谦卑的心来甲上帝同行。主耶稣，阮为着阮的国家祈祷，是你爱阮时常为着阮的国家来警醒，互阮会当伫台湾来过平安的日子。主耶稣，阮感谢你，也为着世界，即时有真侪所在抑阁无平静、无平安。主啊，阮为着以巴的战争冲突来祈祷，为着乌克兰甲俄罗斯的战争
来祈祷，求主互这战争会当早一日来结束，互百姓会当平安来过日子。主啊，阮感谢你，一直看顾保守阮台湾甲阮三甲之地。主啊，对气象报道来看，未来有增加的低温气象温度真冷。主啊，求你特别来看顾阮台湾的百姓。主啊，有真侪人有心脏血管的毛病，求主特别看顾保守因，会当做好保暖的工作。主啊，特别为着阮教会真侪年纪较大的兄弟来祈祷。主啊，恳求你来加添，互因教业用的体力精神，享受互因平安，享受互因喜乐的心来过每一日。也求主施恩看顾帮助因，互因的身体会当勇健，甲因三甲伫地。主啊，阮真感谢你为着张庆瑜要伫2月3号来举行结婚礼拜，伫关溪教会来感谢主，愿主施恩祝福伫即个新的家庭，甲因三个伫地，互因的组成即个基督化的家庭，会当荣光主的名，也为主做工。主耶稣，阮感谢你。特别为着感谢民兄来祈祷，即时伊住院伫病房内面。主啊，求你大能医治的圣手扶持医治，甲伊三甲伫地。主耶稣，阮即时也将阮3月底阮教会建堂的建筑师要遴选来交托伫你的手中。主啊，求你施恩怜悯，引带带领阮互阮会当有好的建筑师来帮助阮教会来起造圣殿，互阮兄弟姊妹伫遮会当有真好，会当同工为主做工的所在。主耶稣，阮感谢你，听阮众人伫你面前安尼祈祷，阮感谢主，阮相信主你是阮逐时的帮助甲快乐。阮也特别为着赖韵如姊妹来感谢主，感谢主看顾保守伊，互伊的病情有控制了，无搁复发。主，阮为着一切来献上感谢，也为着阮当中有真侪人因为无共款的需要，或者是身体有病痛。主啊，你拢听阮伫你面前有声无声的祈祷。主啊，你的确大能圣手会来扶持医治帮助。主，你是逐时逐刻看顾保守阮的上帝，阮献上感谢，祈祷感谢拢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圣尊名，阿门。这时，请咱来吟上行的诗，圣诗第392首，报劳上帝万福本源，吟诗线请牧师来祝祷。满心感谢你，透过阮今仔日伫主你面前所献上的，以及主你透过你家己的话语，伫圣神亲自来光照引带阮，互阮真正对你所领受的话语，以及你圣神的充满，互阮体开阮心灵的目睭，看见主你爱阮所看见的，以及来行主你爱阮所行的，互阮会通行伫主你所欢喜的心意的下面，你的旨意的中间，互侪侪人因为阮安尼所行所做，
真正会通将一切阳光来归伫主里。愿你的神不断来激励阮、引带阮，互阮过来出去的路上所活出来的，真正是下伫主你所爱阮所行的，遵探主你的心意，行主你的所爱阮所行的事。但愿平安的上帝家己互恁一真正胜。各愿恁的神甲魂以及身躯，伫咱的主耶稣基督过来时，拢得到保全，无通嫌。吊恁的是信息，伊也要正义。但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疼痛，圣神的相通，甲恁正人三个伫地，对即时直到世间的落尾。阿免。请坐，灭道闭会。我
我们唱一下第2首哈。第2首投影片帮我放那个天父你同在使我灵安息那一页，天父你同在使我灵安息的那一页，对，好，我们就从主歌2唱练一下，好，2、3、4，天父你同在使我灵安息。心思和意念都属于你，倾听你声音。耶稣来亲自带领我生命，每个决定，每一个脚印都在基督里。我把自己全人交给你，全心交给你。献上这心灵，全是敬拜，在你同在里，负担和重担都交给你，在你脚前哭泣，跟随你心意，我愿意。心灵全是敬拜，在你同在里，负担和重担都交给你，在你脚前哭泣，跟随你心意，我愿意。我把自己全人交给你，全心交给你，献上这心灵。是敬拜，在你同在里，负担和重担都交给你，在你脚前哭泣，话语是我生命，跟随你心意，我愿意。弟兄姐妹平安，弟兄姐妹平安。神是你的盼望吗？神是你的盼望吗？是，好不好？神是我们的盼望，我们要带着一个充满喜乐和盼望的心，站起来来唱这一首诗歌。因为神就是我们的盼望，他帮助我们，带领我们每一天的路。在这里，我不再被世界定义。在你爱里
里找到生命。I believe， 我全心全意跟随你，遇见每个季节的意义。自从你牵起我的手，生命就不再一样。我要这一生跟着你走，成为你创造的亮光。你的爱在这尘世间流淌，你是我的盼望，照亮我的胸膛。我看见黑暗中那一道光，是我的力量。背起每一步走得更清晰，与你的心意更靠近。I can see， 行走在海上的奇迹，在你爱里没有恐惧。自从你牵起我的手，生命就不再一样。我要这一生跟着你走，成为你创造的亮光。你的爱在这尘世间流淌，你是我的盼望，照亮我的胸膛。我看见黑暗中那一道光，是我的力量。你的爱在这尘世间流淌，你是我的盼望，照亮我的胸膛。我看见黑暗中那一道光，是我的力量。让我们一起拍手。自从你牵起我的手，生命就不再一样。我要这一生跟着你走，成为你创造的亮光。你的爱在这尘世间流淌，你是我的盼望，照亮我的胸膛。我看见黑暗中那一道光，是我的力量。你的爱在这尘世间流淌，你是我的盼望，照亮我的胸膛。我看见黑暗中那一道光，是我的力量。再一次，你的爱在这尘世间流淌，你是我的盼望，照亮我的胸膛。我看见黑暗中那一道光，是我的力量。哈利路亚！神就是我们的盼望，神就是我们生命一切的答案。谢谢我们的主，谢谢我们的主。是的，主，我们相信你，你就是我们的盼望。我们相信今天会来到这里的人，可能在你的生命中，你在每一个不同的阶段，可能有每一个不一样的困难。但是圣经说，饥渴慕义的人有福了，因为必得饱足。我相信今天当我们愿意在礼拜天花出这个时间来到教会，来到上帝面前的每一位弟兄姐妹，你们都是饥渴慕义的人，因为你们愿意来这里来认识神。是的，所以我们要在这里，今天我们要来用这首诗歌来敬拜。你不会唱没有关系，我们第一次先听敬拜团唱，第二次就邀请大家跟我们一起来敬拜我们的神。我放下自己，来到你左前，生命降下，平静我的心，在你爱里，天赋你为我重新的生命，与自己分离，
与我更靠近，相遇基督里。我把自己全然交给你，全心交给你，献上这心灵，诚实敬拜，在你同在里，负担和重担都交给你，在你脚前哭泣，跟随你心意，我愿意。让我们一起唱。我放下自己，来到你座前，圣灵降下，平静我的心，在你爱里。天父，你为我重新的生命，与自己分离，与我更靠近，相遇基督里。我把自己全人交给你，全心交给你，献上这心灵，诚实敬拜，在你同在里，负担和重担都交给你，在你脚前哭泣，跟随你心意，我愿意。天父你同在，天父你同在，使我灵安息，心思和意念都属于你，倾听你声音。耶稣来亲自带领我生命，每个决定，每一个脚印都在基督里。我把自己全人交给你，全心交给你，献上这心灵，诚实敬拜，在你同在里，负担和重担都交给你，在你脚前哭泣，跟随你心意，我愿意。是的，主，我们相信，我们所有的重担都可以交给你。我们相信，我们生命的每一个时刻都有你同在。当我们害怕，我们不知如何做决定的时候，你都亲自带领我们。主啊，我们相信你，我们要用全心全意的来敬拜你。我把自己全人交给你，我把自己全人交给你，全心交给你，献上这心灵，诚实敬拜，在你同在里，负担和重担都交给你，在你脚前哭泣，跟随你心意，我愿意。我把自己全人交给你，全心交给你，献上这心灵，诚实敬拜，在你同在里，负担和重担都交给你，在你脚前哭泣，跟随你，跟随你心意，我愿意。再一次，我把自己全人交给你，全心交给你，献上这心灵，诚实敬拜，在你同在里，负担和重担都交给你，在你脚前哭泣，你的话语是我生命，跟随你心意，我大家一起唱，愿意。
是的，主，我们愿意，我们愿意一生跟随你，我们愿意看见你今天的同在降临在这里，我们愿意你的平安进入我们的心里，我们愿意你的荣耀彰显在你大能的教会里面。求你降下同在，在你子民的敬拜中，求你显出荣耀，在你子民的赞美中。这时代要看见你荣耀，求你降下同在，在你子民的敬拜中，求你显出荣耀，在你子民的赞美中，我要看见，我要看见，如同摩西看见你的荣耀，我要看见，我要看见，这时代要彰显你荣耀，我们呼求你的名，求你恩待我们，我们宣告你的名，求你怜悯我们，求你与我们同行，使我们的安息在你眼前蒙恩。我要看见，我要看见，如同摩西看见你的荣耀，我要看见，我要看见，这时代要看见你荣耀，我要看见，我要看见，如同摩西看见你的荣耀，我要看见，我要看见，这时代要看见你荣耀，我要看见，我要看见，我要看见，如同摩西看见你的荣耀，我要看见，我要看见，这时代要看见你荣耀，这时代要看见你荣耀，这时代要看见你荣耀。是的，主啊，我们渴望看见你的荣耀彰显在教会，渴望看见你的荣耀彰显在我们每一个基督徒、每一位弟兄姐妹的生活当中。
我们相信，我们每一天跟随着你的带领，我们就有信心，我们就不用畏惧，我们就有平安。我们也相信，我们要将我们全人全心交托给你，这样我们的负担就可以卸下，我们就可以安息在你的怀里面。主啊，我们谢谢你，我们也求你悦纳我们今天早上在这里同心合意的来敬拜，求你悦纳我们的敬拜。我们这样祷告都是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弟兄姐妹请坐。让我们起来恭听上帝的话，记载在圣经以弗所书第1章15到23节。因此，我既然听见你们对主耶稣有信心，对众圣徒有爱心，就不住地为你们感谢上帝。祷告的时候，常常提到你们，求我们主耶稣基督的父上帝，荣耀的父，把那赐人智慧和启示的灵赐给你们，使你们真正认识他，照亮你们心中的眼睛，使你们知道他呼召你们来得的指望是什么。他在圣徒中所得的荣耀的基业是何等丰盛，并知道他向我们这些信的人所显的能力是何等浩大。这是照他的大能大力运行的。这大能曾运行在基督身上，使他从死人中复活，又使他在天上坐在自己的右边，远超越一切执政的、掌权的、有全能的、统治的和一切有名号的，不但是今世的，连来世的也都超越了。上帝使万有伏在他的脚下，又使他为了教会做万有之首。教会是他的身体，是那充满万有者所充满的。愿上帝赐福听他话语又如此行的。以下我们要请本堂李耀新牧师来证道，证道题目是照亮心中的眼睛。弟兄姐妹平安。我们在上个礼拜跟上上礼拜我们都有谈到一件事情，就是叫做培养属灵生命那在这个当中，我们有提到，就是什么是叫做培养属灵的生命？就是看上帝的话，听上帝的话，想上帝的话，讲上帝的话，跟行上帝的话这个是我们整个在培养我们属灵生命的一个基本功。那我们也谈到了，在我们的属灵的生命的成长的过程当中，我们有4个很重要。